美国最近出现了乳牛感染禽流感之后牛传人的疫情，而且已经有第3例个案，还出现了呼吸道症状。国内感染科专家指出，这代表说病毒已经开始演化，并且适应人体细胞。在未来要特别关注同区域里头有没有其他的案例，掌握乳牛疾病感染情况，同时也要监控牛乳是否有疫病传播的风险。 美国最近爆发乳牛感染禽流感疫情，甚至出现3起牛传人案例，有别于前2例只有结膜炎，第3例个案还有咳嗽等上呼吸道症状。虽然在家隔离治疗后症状已经改善，却让国内专家相当忧心。他假如说能够传人的话，那再加上引起类似流感的症状，演化会进一步出现。之后假如说扩大流行的话，就不排除有所谓的人传人的可能性。专家解释，禽流感病毒要感染人类，首先要找到人体细胞表面的受体加以附着，但由于物种不同，本来就不容易发生。如今爆出牛传人，代表病毒已经开始演化适应人体。不过要再走到人传人，则是没有这么容易。像是过去的 H7N9，中国有1名女子，因为照顾接触家禽染病的父亲，结果2人都因为多重器官衰竭死亡。幸好只是有限度的人传人，并没有往外传播。现在比较担心是否有更多人会因为接触乳牛导致感染。发生在母牛，所以牛奶里面可能会带有这些病毒，有牛传人的这种情况。假如说你喝了带病毒的牛奶的话，可能就会受感染。所产出来的牛奶需要做适当的灭毒措施。除要监测染病牛只产出的牛奶，接下来也要关注下一例个案是否发生在同一个地区，同时要加强对牧场人员还有家人的健康监测，掌握疫情发展。记者魏田、王秋明综合报道。